本栏目由成都智信特约播出。如果说社会经济发展催生了广告，那么广告也同样是映射一个地区经济发展水平的晴雨表。而如今，广告正以无孔不入的架势压缩着人们的生活空间和时间，研究广告也就更多的变成了研究我们自己的生活。在家里面，无论是打开电视，又或者是翻开报纸、杂志，都会有铺天盖地的广告。但是如果我们走出门，到户外去，是否也是一样的情况呢？今天我就将以我自己去上班的这个路线做一个体验，去感受一下在户外的情况是怎么样的。乘车或者走路对您来说可能是相对无聊的时刻，但这对户外广告来说却是非常好的时机。因为据调查，人在无聊的时候接受信息的能力最强，看到广告印象最深，户外广告也就达到了很好的传播效果。平时您可能没有注意，这一路上怎么会有这么多的广告？就连这位拎着包的小姐，无形中也成为了一个流动的户外广告。在城市中，我们每天都要被迫检阅无数的广告。现在呢，我是终于来到了单位。那么在我们电视台呢，同样您可以看到这里呢有几块这个户外的 LCD 屏也在播放一些广告。那么其实呢，在这一路上，广告应该说是无处不在，不管我愿不愿意，您愿不愿意，都在潜移默化的在看这些广告，接受这些信息。随着人们旅游和休闲活动的增多，以及高新科技的广泛应用，户外广告已经成为广告主的新宠。从最初的木雕牌匾、灯笼旗帜，到今天的电脑喷绘、霓虹灯大牌、液晶电子显示屏，户外广告已达到每年20%的高增长。这样的增速远远超过了电视、广播、报纸、杂志等传统媒体。户外广告正以旺盛的生命力侵占着城市的每一个角落，不仅改变着广告行业的业态，更深刻影响着人们的生活品质。那么，又是谁掀起了这场户外广告的热潮呢？他就是分众传媒董事局主席江南春。这位只有37岁的男子却创造了中国户外传媒的神话。2002年，他投资当时的市场空白点楼宇广告，将户外广告布满了办公大楼电梯，甚至是居民小区电梯。仅用3年的时间，江南春的公司就成功登陆纳斯达克。同年，江南春本人跻身胡润 IT 富豪榜第7名。在这种新兴业态的推动下，户外广告突破了传统的发布渠道，出现在上海任何你可能目光所及的地方。户外广告每年上千亿的巨大利润空间，吸引了无数广告商投身进去。接下来，户外广告将会如何发展？它又将如何改变我们的生活呢？上海新国际博览中心，2010年，这里是成都栏目第4次来到上海。本次我们关注的是上海第18届国际广告技术设备展览会。在这次展览会上，将会推出广告行业的众多的新设备和新技术。这些广告行业的革新将会对城市经济发展以及我们每个人的生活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呢？我们将在这里为您寻找答案。经过17年的培育和发展，上海国际广告技术设备展览会已经成为中国乃至世界广告标识行业规模最大的展览会。上海国际印刷周注重服务上海乃至长三角，服务全国。商务部以及上海市政府等多位领导出席了本次大会，展会共吸引1200多家国内外行业领域供应商，来自全球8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9万多人次的专业观众。同时，大会还吸引了多家专业媒体，我们成都电视台这里是成都栏目也受邀前往采访报道。女士们、先生们，各位尊敬的领导，各位尊敬的来宾，感谢您光临第18届上海国际广告技术设备展览会。我是来自成都电视台的主持人七英。
在这里我要代表主办方。这里是成都栏目主持人基因受邀作为此次活动的主持司仪，这也是成都电视台主持人首次参与国际性的经济盛会。技术设备展览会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所有的就是在一个观念和创意上的革命，它必须要依托于一个空间，这个空间就是我们的技术能力和我们对成本的控制达到了一个什么样最完美结合的状况。多方支持参与的原因还在于户外广告自身的魅力，从十几块钱一个平方、价格便宜、方便投放的喷绘广告，到夜间绽放的霓虹灯广告、灯箱广告，再到 LED 大屏幕，从静态到动态，从低分辨率到高精度，高新技术越来越多地被应用到了户外广告上。在这次大会上，基因首先主持了一场户外高清低屏的揭幕仪式，让我们来看看这块屏幕有什么不同。大家可能注意到我身后有一个3×3的9屏高清的 LCD， 它不仅是一个高清的视窗，更重要的将是未来城市的一个公共表情，而这个公共表情将使每一个生活在城市的人感受到生活是多么的美好。这块屏幕的面积相比春熙路的很多屏幕而言，在面积上其实并没有什么优势。那么这么一块屏幕为什么被称作户外高清第一屏呢？其实只要您仔细观察就能发现，平常我们看到的大屏都是 LED 屏，分辨率较低，而这块屏幕是 LCD 液晶屏幕，分辨率甚至能达到 1080p， 可以播放高清信号。目前人们对精度的要求是越来越高，追求身临其境，例如蓝光播放机一样的高清播放设备已经从影视发烧走进了平常家庭，而电视节目也正朝着高清信号的方向发展。在广告方面，已经有不少品牌在拍摄广告时专门制作高清版本，那么这样的广告在户外投放就需要这样的高清设备。在我们成都电视台的大门口呢，就有这样一块大型的 LCD 屏。以前呢，在户外为什么很少看到这种屏呢？是因为在户外有风吹雨淋日晒等等自然条件，那么这样的电子元件呢是很难接受这样的考验。但是呢，我们看到像这个屏呢，现在它的外面呢有一层这个不锈钢的这个金属保护它，包括里面还使用了一些技术。同时呢，这块屏呢它的亮度也比我们一般的 LCD 屏要高很多，这样呢即使是在阳光的照射下，它依然能够画面非常的清晰。以后呢，像这样的高清 LCD 屏将会在户外广告市场上更多的应用。城镇化的时候会带来大量的这个社会的这种变革，人员的变革，产品的变革，消费观念的变革。在这个变革当中，无论是从政府的信息宣传，还是从厂家的设备宣传、产品宣传上，都需要有些好的这种宣传内容和高清质量那样的这个载体或者媒体。我们感觉到我们就是赶上了这个时间点。在之后举行的户外广告3.0时代论坛上，众多广告业界的专家对这块户外高清第一屏表现出了强烈的兴趣，并且纷纷为该技术的应用出谋划策。我先这样啊，我找这种产品已经找了3个月，我今天看到这个产品，我就真的有点心动，我觉得很不错。这种媒体很适合做商圈、做交通节点，以及我觉得包括重要的一些机构户外，我觉得都很适合。我现在马上就有一个25平米的一个我们的最好的一个商圈要我做。我现在还没下手。其实这位专家的想法与成都电视台目前的一个计划不谋而合。成都电视台正计划通过高清户外屏将节目在社区等公共场所播放。这社区里面如果是能够有我们的电视节目的一个重新整合版，那么我们就会改变，就会从观众手中把遥控板夺回来。因为在家里面的遥控板它可以说是怎么说，它是可以随时更换自己想看的频道，但是回到社区，不管是他们在一起遛弯的时候，他们在一起锻炼身体的时候，甚至是回家的路上，他们都能看到成都电视台的节目。而这种节目呢，要用快节奏的重新编组的方式来进行这个方面的一个播放，我们在技术内容方面也会做一些调整。那这种如果这种合作一旦能够成功，可以说是成中国电视界的一次创新。我们把电视从空中真正意义上的落到了地面上，
而这个是需要我们的技术支撑的。而这样的合作方式也引起了中国航空工业集团公司的兴趣。你们呢，实际上还可以，这个你要有投入，市场需要培育的，对吧？我们你那个比如说站牌电话亭先跟成都市里面商量，我无偿提供的，给你做好了放在那儿，他有了一个站觉得这个漂亮，这个好，他就换了。是。对于消费者来说，虽然高清技术已经走入了平常百姓家，但是要在小区街道上看到这样的户外高清屏幕还是非常有诱惑力的。试想一下，您在小区打太极拳、跳舞或者跑步的时候，一块高清屏幕正在为您播放音乐和运动指南，这样的生活也许在不久后就会变成现实。除了提高接收质量的高清技术之外，广告商考虑最多的还是如何在最短的时间内提高人们的接受程度。观众朋友，我现在呢是站在一个户外广告屏的前面，待会儿呢您将看到非常神奇的一幕。您现在注意哈，我脸上是没有戴眼镜的，但是您现在转过来看一下屏幕。那么在屏幕当中的我呢，现在是戴着一副这个黑框的眼镜。那实际上呢，这个是通过电脑给我加上去的。那么同时呢，我还可以换其他的眼镜，比如说我摁一下这个白色的眼镜，你看我现在的眼睛就变成这个白色了，是不是很神奇呢？同时呢，我还可以更换这个眼镜的这个框的花式，现在是粉红色的，我把它换成一个黑白格子的。现在看到的这块显示屏呢是非常的漂亮，它是由将近10000块我手上的这样的显示模块组装而成的。80后遭遇生育高峰，宝宝奖金幼儿园难上加难，园少人多，水涨船高的建园费究竟该收不该收？私立幼儿园的可以到1年10万块。老师没有挣到钱，一个月才1800，那么多的建园费到哪去了？学前没有专项经费，这观念不该收。不要收的话，幼儿园怎么办呢？幼儿园质量参差不齐，学前教育到底如何破解尴尬？哇，清一色的应该。可能义务教育吗？那么如果说实现了义务教育，你可以保证很多老师就保证义务教育就骂他了噻，打不着了噻。幼�儿园不能承受之重，明晚22:20，文丽来了，带你深度激辩入脱难，我们共同关注。在我身后呢，也是一块户外广告屏，上面呢我们看到有很多的光点，它有什么特殊之处呢？让我来为你演示一下。在这块非常有趣的展区里，有一位年轻的男士正在为客户们讲解，而他就是全球第一大广告集团 WPP 户外总负责人刘志燕。刘志燕2006年接任凯迪克广告 Kinetic China 副总裁，带领公司成为中国投放和专业技能上最领先的代理商，同时不遗余力地推动其与国际化广告领域接轨。要说他在户外广告界的地位有多高，您听听他的客户就知道了。比方说大家经常提到的耐克这个手机，我们有摩托罗拉的手机然后还有这个其他的车子，你可以看得到奔驰，像肯德基，像红牛，我们这项本土的客户其实我们都有非常多的得到他们很大的支持。然而这样一个大型户外广告公司今年展出的所有户外广告案例却始终贯穿着一个精神，互动。人们不仅可以通过户外广告进入虚拟商场，动动手就能购物，甚至使用 VIP 卡在展区体验的客户和市民在惊喜的体验过程中就接受了广告信息。这样的传播效果应该是发布广告的商家最愿意看到的。因为我们有感官的世界，人的这个对光线、对温度、对声音的感官那这些感官呢，如果媒体 也有这种感官，他也会感受到不同的温度，然后很灵巧的动了起来，那它会让这个整个户外的世界会是什么样子。所以你会发现我们今年的展览有被声音启动的，有被脚踩启动的，手摸启动的，甚至被手机启动，被温度启动，被光线启动而产生不同的变化这个就是在感官世界里面会有的这个体验所以这是我们今年的展出技术的方向。对于科技的发展，广告人的神经是最敏感的。刘志燕的这些互动户外广告设备也引起了另外一位户外广告大亨的关注。
林方健，博瑞传播户外总经理，中国第三大户外传播机构负责人。博瑞传播在北京、上海、广州都设有办公室。2008年，在中国的广告承揽量为人民币超过100亿。我这个广告打上去了，有人触屏了，对吗？那就是有反应了嘛，对吧？那我就可以知道到底有多少人真正的对我这个广告有兴趣了，而不是区区的只看过，对吗？他是真的是触摸了，参与了，对吗？他参与了之后呢，换句话来说，他跟我的品牌的关系是建立了更高的一个平台之上，而不是区区只是看到。除了增强广告传播效果之外，互动技术也能让广告投放更有针对性。1点到3点做什么？3点到5点做什么？我们还可以挑点，我们省直户可以挑什么呢？可以挑性别，比方说，这个东西可能是识别了你是一个女的，对吧？识别了女的之后，我可以给到你的信息是关于一个女生的产品的。但是如果我识别你是一个男的话，那我可以给到你的这个促销的信息呢，是个男生产品的。这些东西呢，对这个整个户外的推动会造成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革命性的转变。高情与互动，高新技术应用于户外广告，正在为我们勾勒一个充满现代感的未来城市环境。让我们再来看看第18届户外广告展览会上还有哪些新奇的技术和设备吧。户外广告除了往这个大型屏幕发展之外，我们看到另外一个趋势就是小型化、便携式。那么我身边的这些广告呢，都是非常的方便拆装的。而这个更是方便了，我们可以看一下上面这个广告页，完全可以通过这个易拉贴直接就可以粘上去。现在看到的这块显示屏呢是非常的漂亮，它是由将近10000块我手上的这样的显示模块组装而成的。我们了解到呢，它的组装方式是非常的简单，您只需要将它这样轻轻的一扣就可以完成。多画面的一个框框，那就是旧元素新组合。那这个当时候，现在说十几年前就是，哇，有新意，对吧？今天你觉得是理所当然，为什么？因为已经有新的器材，什么 LED 也好，高清也好，就说今天一个框框里面还可以把视频放在里面，那这个也就是旧元素新组合。好，或许再过1-2年，这个也是理所当然，没有才奇怪，对吗？那你就不觉得它有什么新意。莫康孙，麦肯广告 SGM Works 总经理，在广告业工作30多年，国际顶尖创意大师，中国广告界的标志性人物。未来户外广告还可能朝着虚拟 3D 的方向发展，但无论技术怎么发展，最重要的是要消费者能够接受，乐意接受。那么消费者们又是怎么评价现在搞得如火如荼的户外广告呢？我觉得应该规范。怎么个规范呢？比如说有些城市闹市区，有些广告不能包的就不能包。感到很不舒服，因为呢感到有点乱七八糟的感觉，非常不正规。所以呢，我希望有关部门，行政管理部门应该加强管理力度。我觉得应该是广告呢，它应该是有规划的，不应该造成我们的视觉污染、光污染，应该让我们大家感觉很赏心悦目才行。广告其实也是很好看的，我女儿看电视，她9岁了，经常看电视，她在广告词都记得。实际上广告也是一个很好的节目，或者很好的一种推广的一种方式。我觉得应该有叫什么，要审批，要合乎相关的规范才行。伴随着快速增长，也催生出了户外广告特有的问题，而这也恰恰正是广告巨头们此次聚集在上海讨论最多的话题。大家由于恶性的竞争，所以不择手段，不择方式，是吧？你比方说上海，我就非常反感这个震旦大厦那个那么大的屏幕的那个广告在黄浦江边，那是很大的一个光污染，对吧？这种事情在西方是没有的，因为有立法监管，在我们这儿好了，法律没说不允许，那都是合法的，对吧？这个就是很典型的，也是说只注重知名度，不注重美誉的。如果一个企业没有社会责任，不注重它的企业形象，那这种广告做了有什么意义呢？因为我们也看到很多的大牌在我们城市里面到处都是，有时候我们自己也感觉到确实不太美观，对吧？但是我们没办法，客户要这样。
长期粗放式发展，户外广告媒体主只注重圈地，抢占城市最好的地段，而户外广告却出现了内容低俗、外形杂乱，以及光污染和噪音污染等一些问题，有些甚至引起了政府的关注，不少城市开始整治和取缔不符合要求的户外广告，这对于户外广告媒体主来说相当于灭顶之灾，而重庆就是目前整治力度最大的城市之一。那当然在重庆呢也做的相对也相对比较大的一个企业，当然受伤也是比较深的一个企业。我记得在那个今年的那个三月底啊，我们黄总的第七届户外广告论坛的时候，我们还在长沙见面呢。那个时候我觉得广告的春风真的是沐浴着我们，那个时候整个重庆户外广告有50万平米。那么现在的市里边就是哈，我们博书记的总体规划城市提档升级，我们整个户外拆掉了80%。那么现在的话，市里边的总体要求呢只保留10%的商业广告，所以在这种形势下就是哈，户外广告的变革真的面临一个就是哈深刻的一个阶段。为什么就是哈，我也会亲自到这种会展上来，真的我们是迫不及待的用现在最有效的这么一点点资源，找到真的非常好的合作厂商，让我们的现有的这么一点点媒体创造更好的价值，这是我内心非常急迫的这么一个状态。我们看到了直辖市一个一个的都被整得差不多了，估计都快到我们这儿来。我一直很挂念着向总那边，真的我们很担心，因为我们也看到很多。一方面是厂家和消费巨大的市场需求，一方面是政府的监管和整治，如何才能在这两者之间找到平衡呢？所以户外广告呢，应该探讨如何和城市的公共设施，比方说类似于刚才我看到的杨天的产品当中，这个汽车的候车亭啊、电话亭啊，这种就是我们生活当中日常本身它是具有功能性、实用性的，然后呢，让你在潜移默化当中接受了这样一个广告。而不是说在某一个大楼是强迫的这样的强加一个巨大的这个牌子，然后使得它的立面都被遮挡。它作为政府的应急机制的一个补充手段。你比如说，在2008年的时候，四川发生大地震，当时的人所有的人全部跑到外面去了，没有人敢进房间，而那个时候呢，没有任何信息传递给大家，还特别渴望能得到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那么虽然说，在以后的日子当中不可能会出现类似这么大的这个问题，但是有一些包括一些灾难啊，一些一般性的灾难，还有这个一些治安问题啊等等，这些应急的东西能够及时的通过这种户外的这种电视，让这些行车人、行路人在不在家里的时候都能够及时掌握这方面信息，这是政府所需要的。这种媒体确实也为政府所用，就是我们花钱被政府免费使用，这个对他们来说我觉得是好事，对我们来说也是获得一个怎么说呢，一个比较稳定的一种媒体资源，非常非常好。在我们的小区里呢，有这样一个户外广告，它表面上看起来没有什么特别，但是呢，我告诉你，一到晚上，这个户外广告下边呢有一个这个巨大的灭蚊灯就亮了，然后呢蚊子呢就啪啪啪的飞进去被打掉，那么小区里的蚊子就少了不少。像这样的户外广告我们还是非常喜欢的。除了灭蚊灯，户外广告也结合遮阳伞、购物袋、公交站台、电话亭等公用设施，足以见得广告人目前是想尽一切巧妙的办法取悦消费者，并且让管理部门满意。也只有这样，户外广告才能在城市中生存。在第18届上海国际广告技术设备展览会上，我们了解到户外广告最新设备和最新技术，以及户外广告发展中遇到的一些问题。如果您参观了这个展览，再去参观同样在上海举办的世博会，肯定会有更多的感悟。因为无论是哪一个世博展馆，无论是宣传什么样的理念，无非是利用投影、LED 灯箱等等户外广告常用的方式。例如德国馆中最神秘也最受好评的重头戏球形剧场，其实本质就是一个能够随声音产生反应的巨型 LED 光球。太棒了！
每个国家每个城市都在用最好的技术设备和创意在宣传自身的成就和理念。从这个意义上来说，世博会不也是更大的一个户外广告展吗？全世界的游客对它的钟情也证明了这次盛大广告推介会的成功。而这里同样的发布这样一个理念，好的户外广告方式能够让城市和人们的生活更美好。这里记录了每一天，捕捉着城市的繁华变迁，这里汇聚精彩画面，要在第一时间呈现。世界美